2018年泰国清莱发生了一件震惊全球的恐怖事件，12名足球少年和一名教练在比赛之前来到当地有名的睡美人洞里探险，之后就再也没出来过。更加恐怖的是，几小时后天降暴雨，雨水如同猛兽般从四面八方朝着洞穴里浇灌，直到当天晚上，孩子们的家长才意识到不对。而当他们来到洞口时，却只看到了13辆自行车。如此迅猛的雨势，用不了1个晚上，洞穴就会被彻底淹没。当地府长连夜赶到案发现场，甚至叫来了海豹突击队。毕竟下个月就要退休了，他可不想在这个节骨眼上出差错。好在有名探险爱好者拿出一张洞穴内部的结构图，洞穴全长将近8000米，内部空间狭小，地势也崎岖弯折，里面分布着大小不同的洞室。虽然能供孩子们暂时躲避洪水，但如果不迅速救出他们，那些洞室被雨水灌满也只是时间问题。请注意，boss们，这是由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，而当年救援队的真实救援手法更是令人不寒而栗。阿杰好好讲，否则对不起你们的点赞。那么这场救援正式开始，府长派遣的突击队才深入了不到800米，雨水就淹到了脖子，他们只能把绳子固定在石头上作为牵引，接下来的路就要潜水了。时间来到3小时后，突击队踉踉跄跄地赶了回来，他们不仅没找到人，还被洞穴坍塌的巨石砸伤，里面能见度为0，人体可活动空间非常有限。首次救援行动失败了，家长们抱头痛哭。隔天清晨，府长紧急调来了10台超大水泵，用来抽取洞穴里的洪水。而在众多志愿者中，有一名水利工程师，他认为光靠抽水没啥大用，现在正值雨季，雨水一边往里灌一边往外抽。他赶紧来到附近村庄，找到了一名熟悉地形的老人。两人来到洞穴上方的山顶，经过几番寻找，果然发现了无数个注水孔。这些不起眼的小孔正从四面八方源源不断地往洞穴里灌水，他们必须先堵住水孔，再将水引到别的地方。时间很快来到案发第5天，世界各地的顶尖潜水人员组成志愿小队来到案发现场。瑞克和约翰就是本剧的主角，这个瑞克和绿皮书里的托尼是同一个演员哈。两人刚下车就迅速换好装备，在获得军方允许后，他们开始潜入洞穴。此时救援队正在途中的洞室里安装水泵，说白了就是洞穴全长是8000米，潜水员在途中每发现一个能落脚的洞室，就先在那安一个水泵抽水。上次海豹突击队不是潜到800米吗？这有个工人正在安装水泵，瑞克和约翰也从这潜入水底，继续朝洞内探测。而里面比他们想要的还要凶险，到处都是尖锐的岩石，狭窄的洞穴被洪水灌满，他们既要顶着水压前行，又要防止氧气瓶被磕破。我的妈！透过屏幕，我都能感受到那种窒息感。在耗费了4个小时后，两人终于来到距离洞口1600米处，这里是个梯形交叉口，也是目前救援抵达最深的地方。可惜环顾四周，并没有孩子们的身影，两人只能继续前行。可突然，头顶的岩壁被雨水浸泡冲塌。躲过一劫的两人只能迅速返回，而当他们退回到800米处时，那个安装水泵的工人被逐渐上涨的水势困在了这里，恐惧让他语无伦次，精神也开始崩溃。瑞克尽量安抚他的情绪，然后把约翰的装备给他带上，打算一会儿再回来接约翰。可对于没有潜水经验的人来说，这短短的800米简直就是灾难。狭窄的缝隙让工人瞬间幽闭恐惧，他开始用力挣扎，甚至拽掉了瑞克的氧气管，接着拼命上浮，结果当一声撞到了岩石上，晕了过去。瑞克急忙戴上面罩，再给工人把氧气取上。这下好了，他晕过去了，没法折腾了。瑞克好不容易带他往洞口又游了300米，结果这哥们醒了，一把推开瑞克，疯狂向前游动。好在前方就是1号洞室，工人最终获救。之后，瑞克带着装备回去，又把约翰接了出来。此次潜水深入洞穴1600米，仍然没有找到孩子们。救援了整整7天，人影都没见到。外面的家长们已经不抱任何希望了，他们甚至只求救援队能把他们孩子的遗体完整带回来就行。府长不得不召开紧急会议，他目标明确，什么时候再次进洞，由谁来进洞。海豹突击队认为，目前水位不断上涨，必须增加水泵，全力抽水。而瑞克和约翰却申请再次探洞，说就这天气，等你们抽完水，孩子们就算没淹死也饿死了。大哥，我们有30多年的潜水经验，在场的也只有我们能胜任这次行动了。可毕竟他们是英国志愿者，如果死在救援中，任何人都无法承担责任。府长最终还是决定先考虑考虑。接着他又来到山顶，找到那个堵窟窿的水利工程师。府长想尽可能的给他提供一些帮助，怎料工程师却说他们想把雨水引到山的另一侧，可这样做
洪水必将冲毁山下的庄稼。府长听闻找到周围的农户，并解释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这位女士愣了一下，说：“这样就能救出那些男孩吗？”工程师回答：“她并没有十足的把握。”女士又转身和其他人商量，最终得出结论：哪怕有一丝的帮助，他们都愿意赔上庄稼去赌一把。在得到许可后，所有管道全力引水，洪水如同浩大的蚁群，将农民1年的辛苦劳作蚕食殆尽。时间来到第10天，雨终于停了。瑞克和约翰再次进洞，这次他们直接潜到了2500米。当瑞克探出头后，却闻到了一股奇怪的味道。他立即大声呼喊，前方竟然真的传出了微弱的灯光。 Hello? Hello. Have they done that? 两人激动地数了一下，13个人全部存活。约翰立即拍下这不可思议的一幕，原来是孩子们在教练的引导下不断冥想、打坐，保存体力，在没有食物的情况下，这才硬挺了10天。Coach. ผมต้องขอโทษด้วยนะครับที่พาเด็กมาเสี่ยงอันตราย。两人给孩子们加油打气后，便决定先返回洞口。你可能觉得好诶，得救了，大结局。没那么简单，宝子们。否则瑞克临走时就不会表情凝重地说 Good luck. 之后，两人怀着沉重的心情潜行了6个小时后回到洞口。约翰把录像交给突击队长巴斯，但却叮嘱他先不要把孩子们还活着的消息传出去。这小子估计是太激动了，不出5分钟，整个救援基地的人就都知道了。他们激动的欢呼，将瑞克和约翰当作英雄，可两人却一点也高兴不起来。来到指挥部，瑞克对着府长等人大发雷霆：“你们知道为什么要让你们先隐瞒消息吗？是，孩子们是找到了，那又怎样呢？他们还是会死在里面的。2500多米的水淹洞穴根本就不可能将他们救出来。”府长说：“我们有经验丰富的潜水员，怎么就救不出来呢？” No, sir, it's not about your divers. We brought a man out on our first dive, and he completely panicked, almost drowned. And that was a very short swim. You try and dive those kids the whole way, all you be bringing out is dead bodies. 对呀，上次那个工人只是前行了几百米，他就开始幽闭恐惧、慌乱挣扎。这次2500米，足足要潜水6个小时，还都是些心理素质不强的孩子，他们只会溺死或者撞死在半路上。府长这才明白了其中的道理。而刚才那个传播好消息的巴斯队长，也在车里偷偷哭了出来。隔天，突击队决定先去给孩子们送些食物。瑞克给他们讲述路况和注意事项，重要的是6个小时的路程，在跟孩子们会合后，他们必须保留2/3以上的氧气，否则根本无法返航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海豹突击队进洞就花了7个小时，比瑞克他们长了1个小时。在给孩子们发放物资、检查身体后，队员这才发现氧气瓶只够1个人返航了。无奈，剩下的2名队友只能先留下来陪孩子们，另1名则出来汇报情况。看得出，海豹突击队至少在潜水方面远不如约翰和瑞克经验丰富。而此时在营地的2人也想到了一个既危险又疯狂的营救计划。瑞克很快叫来1名好友，他叫哈利，是名优秀的潜水员，但同时也是一名优秀的麻醉师。哈利本以为来这儿是帮忙潜水的，可没想到瑞克却想让他麻醉洞里的孩子们，然后就像搬东西一样，把失去意识的孩子们挨个运出来。No. 出于医生的职业道德，哈利不能接受，私自麻醉是违法的。更重要的是，一针麻醉下去，药效只能持续40分钟。你们要潜水6个小时，半路孩子醒了怎么办？昏迷状态下被唾液呛死怎么办？ They're gonna die anyway. 哈利听闻开始犹豫了。第14天，突击队日常潜入洞穴，给孩子们运送物资。这次还有家长们的亲笔信，除了给孩子的，还有一封是给那个教练的。在打开之前，教练本以为家长会骂他，说你这么大人了，带孩子进洞干哈呀？他们不知道危险，你还不知道吗？可没有一封是谩骂的，甚至还都是感谢教练的。พวกเขาขอบคุณผมกันหมดเลยที่ช่วยดูแลเด็กผมคิดว่าเขาจะโทษผมกัน在头头上。然而就在突击队员返航时，一名队员的氧气面罩卡在了石缝里，导致大量氧气泄漏。等他解决麻烦后，却已经脱离了大部队，最终氧气耗尽，失去了生命。这件事让哈利非常触动，他找到瑞克，并叫来府长，召开了秘密会议。哈利同意了麻醉运输的计划，但这种操作史无前例，他无法保证万无一失。麻醉剂量大了，孩子会死亡；剂量小了，中途醒来挣扎溺水，孩子依然会死亡。府长也知道这可能是唯一也是最好的办法了，他把计划汇报给部长，最终部长同意，但部长有2个要求：第一，运输麻醉的事全员保密；
就连孩子的家长都不能得知。第二，一旦有孩子出现死亡，所有责任都将由马上退休的府长承担。孩子们都救出来，你们就是英雄；但凡死一个，你们就是罪人。部长可不想背锅。第16天，瑞克又扩充了2名队友，府长也开始驱散媒体和村民，救援行动要正式开始了。哈利给其他4名潜水员安利如何注射麻药，瑞克则部署任务细节，他们每人携带5支麻醉针，每人运输1个孩子，每40分钟给孩子们注射1针麻醉，直到走完6小时的路程。很快，小队抵达洞穴1000米处，瑞克决定先留在这里，让其余的人进去麻醉，并运出第1个孩子。如果第1个孩子运到这儿没有生命危险，就说明计划可行。到时瑞克再进去跟大部队会合，正式开始这场麻醉运输计划。 The packages. Which is the delivery guys? 很快，其余4人来到2500米处，将麻醉计划告知给前几天留在这里的突击队员。队员迅速挑选出年纪最小的小柴优先运输，可他脸太小了，氧气面罩不能完全密封，于是又找来另一个孩子，给他吃下1颗药丸，用扎带和绳子固定好手脚。接着哈利将他抱在怀里，尽可能的安慰，并且分散他的注意力，另一只手则悄悄注射麻醉针。很快，这件货物就失去了意识。在确认他还有正常呼吸后，长达2公里的运输正式开始了。几小时后，在1000米等待的瑞克看到了亮光，第1个孩子的情况十分良好，他们的计划也算是成功了。来不及兴奋，瑞克急忙朝2500米处前行。当他把计划成功的消息带过来时，第2个孩子也麻醉成功，正式开始运输。可中途在需要补针的时候，因为水中的沙石，潜水员不慎弄丢了麻醉针。眼见男孩已经逐渐恢复意识，他用尽全力拼命去捡，终于在男孩彻底清醒前注射了第2针。在原片中，此处全是潜水员的心跳声。潜水他们在行，但运送活人还要不间断地打麻药，他们的压力可想而知。毕竟出一丁点差错，1个孩子的命就在自己手上流逝了。5小时后，第1个出发的孩子已经到达洞口，军医立刻上前检查，好在孩子生命体征稳定，一切正常，只需等麻醉药失效就能苏醒了。到这儿，整个计划才算彻底成功。负责运输的潜水员也终于能松口气了。他们将第1个孩子运出洞穴，全程用伞遮盖，直到运上救护车。很快就是第2个、第3个，直到第4个。当军医告诉哈利，今天救出的4个孩子全都安然无恙后，他心里的石头终于落地了。毕竟，对于一个医生而言，这简直就是奇迹。至此，第1阶段的救援结束。毕竟潜水员也需要休息吧。第17天，他们整装待发，比昨天运送的更谨慎、更迅速。孩子们也都安然无恙。晚上，潜水员休息时，他们还给那个年纪最小的小柴特制了一个小型的防水面罩。可突然，天上下起了大雨，彻底浇灭了众人的喜悦。第18天清晨，潜水员再次出发营救。经过1晚上的浇灌，洞穴的水位开始暴涨，已经到了无法安全潜水的地步。瑞克沉思许久，还是决定速战速决。很快，几人抵达终点，剩下的孩子包括教练都被有效的运出，唯独那个小柴，哪怕是最小的面具都无法做到完全密封。可如果今天不走，小柴就永远出不去了。这时，一名潜水员提议可以全程用手按住面罩。好在几名潜水员相互接力，总算是把小柴也运了出去。至此，全员获救。山顶的饮水志愿者在得知消息后，全都抱头痛哭。这18天来的努力没有白费。回到指挥部的几名潜水员，手背虽然被磨破，但终于能够放声大笑了。可负责麻醉的哈利却偷偷躲在角落里哭泣，因为他看到了几个小时前家里发来的短信，他的父亲去世了。当时哈利还在水下救人，错过了和父亲的最后一面。至此，全篇结束，开始咱们的杂谈环节。故事开篇阿杰就说过，这是由真实事件改编的。当年的救援行动远比电影更令人窒息。电影里你还能看清水，在当年的真实救援行动中，那些水都是黑色的，里面掺杂着淤泥、石子。导演还原了救援人员的名字，比如负责麻醉的哈利和组织救援的瑞克，只是在网上找不到这2个人的照片。而那名牺牲的突击队员则叫萨曼古南，导演也在电影最后留下了仅以此片纪念萨曼古南。但根据网上能查到的资料显示，除了在救援中直接死亡的萨曼队员，还有一名队员贝鲁特在行动中皮肤被擦伤，因为没有及时处理，最后血液感染，在案件结束的几个月后不幸身亡。所幸孩子们最终获救。此次救援人员分别来自17个国家，参与人数预计有5000多人。救援结束的第2天，整个睡美人洞就被洪水淹没，直到8个月后，洪水才彻底流干。难以想象，如果瑞克他们再晚1天，那剩下的孩子将再也看不到光明。据调查，当地政府也给那些被冲毁庄稼的农户给予了几倍的赔偿金。毫无疑问，
这场救援行动是个奇迹，所有人的努力都没有白费，而且环环相扣，少一环，这个奇迹就不会发生。有的朋友可能好奇，电影中的主要角色为何没有中国人？但其实当年救援时，中国志愿者是第一个到达现场的。你在影片中看到的所有救援基建设备，比如运送孩子们长达几公里的绳索吊床，以及加固洞穴的整个框架，几乎都是中国专家搭建的。或许这才是这个世界该有的温柔模样，一方有难，八方支援，人类才能在几百年的历史长河中与无数灾难抗衡。不论国籍肤色，对生命的敬畏和珍惜，或许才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，我是阿杰，我们某天晚上6点不见不散，拜拜。男孩无意间发现他的父亲竟然真的是一名间谍，可回想10几年前父亲被捕时，年仅10岁的他，无论遭受多少亲戚和同学的羞辱，甚至久病的母亲因此气绝身亡，他都没有掉过一滴眼泪，因为男孩始终相信父亲是被冤枉的，他绝对不是间谍。最终在男孩的刻苦努力下，他成了全国首屈一指的金牌律师。尽管父亲早就死在监狱里，但他还是搜集了多方证据，帮助父亲洗清了冤屈。彼时已经成家立业的伯德曼，他们似乎在那座红玫瑰别墅里做着某种恐怖的实验。显然伦克的这番话只是在阐述事实，提出疑问，可在伯德曼心中无疑是把父亲间谍的身份扣得更加严实了。眼看伯德曼的情绪愈发激动，伦克急忙表示没有从父亲是间谍的事实中走出来。另一边的天马也来到艾娃之前居住的酒店。上集结尾我们讲到，在保洁阿姨的帮助下，天马成功进入了艾娃的房间，可这里早已经被打扫得干干净净了。艾娃最终还是被罗伯特带走了，而这也让天马误以为伯德曼和罗伯特是一伙的，毕竟他们都是律师嘛。巧的是，伯德曼刚好接到妻子可以出院的电话，孩子的到来会在真理面前，伯德曼只能照做。途中他也遭到天马的质问，说伯德曼在撒谎，于是便说出了他那位律师鲍特就是约翰手下的杀手罗伯特。伯德曼听后无比意外，接着迅速将车停在路边，又得知了好友鲍特杀手的身份。他不明白为何自己所信任的人最后都背叛了自己，还有已经捷足先登了。这时伯德曼发现桌上还留了一封信，天马所说，这本笔记里的内容能挽救无数人的性命，那这也算是父亲为他的所作所为赎罪了。君が話してくれたこと、君が今からやろうとしていること、今の私は何もしてやれないが、君を信じてもいいか、ドクター天馬。あまり信じない方がいい。伯德曼终于有时间来看望孩子了。天真的前我就在评论区承诺过，我一定会更到除夕那天。那为什么大年初一就停更了呢？因为我要去串亲戚呢。本地串完，外地串，我又得开车，又得照顾孩子，而且去外地你不能搬着电脑去吧，那多不合适，对不对？去外地你要在别人家休息的话，你还带个电脑去吗？那不有病吗？是不是？所以等初七晚上咱们恢复更新，当然明天还能更。那么明晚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